2024年国立台东女中第23届美术班毕业联展，5月10号在文化处艺文中心大厅举行开幕。联展的主题定为奇艺。这项联展共展出147件，包含平面、立体设计、电绘、文创、陶艺等各种类型的作品。我们这届美术班哈，还有一个非常特殊的事迹哈，他们曾经荣获哈我们台东女中哈英语话剧比赛哈全校的第一名啊，不是美术第一名，是英语话剧比赛的第一名。那学习基本上一点都没有，都不能太侥幸哈。那我也期许我们这个三美尔同学哈，慢慢去体会哈，什么叫做学然后之不足啊，什么叫做教然后之困。台东女中美术班一直多才多艺啊，比如说刚刚像我们讲的，他们得这个英语话剧比赛第一名。那其实我知道。之前的学姐还有这个文学家哦，还有这个音乐的方面表现也都非常的棒啊，真的是在我心目中就是多才多艺啊，非常的精彩啊，每年都有不同的啊这个啊视觉的一个享受哈，那所以我们今天来跟三美的同学恭喜哈，然后在这里我祝福学长学姐毕业快乐。我相信你们的艺术之旅是前程似锦，其次我要代表我们班的学生感谢美术科的团队，这3年来因为有美术科团队的老师们尽心尽力为我们同学的付出，他们今天才能够有这么好的成果展现在大家的面前，替你们开心，也祝你们每个人都可以找到自己属于自己的一个想要去的一个理想，然后都可以金榜题名，然后完成梦想。东女是我们奋斗的起点，是我们成长的舞台。这段青春回忆会激励着我继续前行。毕业班的同学带着满满的祝福，展开另外一段奇异的旅程。台东所在综合报道。